青春越剧闪亮绽放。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0周年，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2019年6月到8月盛大登场。前所未有的超大规模，传统戏曲的饕餮盛宴。东方大剧院 APP 和微信公众号全程网络直播，艺术人文七彩戏剧频道精彩花絮选播。8月6号起，上海大宁剧院现场展示，购票请登录大麦网。青春追梦，让我们在最好的时代绽放最闪亮的青春。粤美中华，青春出马，加油加油！粤美中华，越青春越闪亮，耶！永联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本场共11位选手参加展示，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每位选手展示完毕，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若2位评委亮灯，该选手进入待定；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欢迎来到越秀组首轮汇演第7场的直播现场。首先为您介绍本场的评委，他们是著名越剧作曲家陈军老师、越剧名家陈小红老师、越剧名家谢静莲老师。欢迎3位评委的到来。本场共有11位选手先后登台，同时观众最喜爱的本场选手网上投票通道也已经开启。我们将于最后1位选手表演结束时关闭投票通道。如果本场得到票数最高的选手处于淘汰区，那么他就可以升入待定区。如果选手已经是晋级区或者待定区，那么结果就不改变。首先登场的是77号选手汪周阁，他来自于浙江越剧团龚小生，展示的剧目是《游子吟》选段。苏去寒来，燕歌鸿飞。我梦讲梦当年有落榜了，心中虽有报国志，苦无高云耀龙门。嘿，孙儿更寒酸了，家中更铺路了，一个老里老道的娘亲，一个我不愿面对的妻子。哦，哎呦，哎呦，哎呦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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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呦！姑娘啊，家里穷得叮铃咣啷，喏，只好到大居家那些年货，那些酒，这就是我把物业用的老头人哦。哎呀，眼睛就是华美家，想当年与新人桥头对视，何等欢愉！自从他上了花轿剧，再也没有见过。不见的好，要是见了，快我现在这样，他会伤心吗？不，他会笑我，他会笑我，怎会落得如此模样？如此模样。
难珍贵，句句托应心悲。梦见我少年重回金庸宫，为什么可惧玻璃绿色身在我下边与神他是情。为什么始终难在你难开？看世间只因可惜少，以我过节乃欣慰，尘世间不落于红尘，见我眼泪成风，眼泪成风。思念西上时，或随东归风。长安石下影，又落江湖中。孤影别离月，一坡道路风。归去不是心，更欲曾触弄。谁在念我写的诗？相逢恰在身旁望，浮云成一时，心
雪山满身苔，雪山满身苔呀！毛家宝钗，世上总会有你这样的子爷，心意无患，夫妇何去？这是当年你嫁得太快太快，我的心早已碎了。可恨我弟弟家财鸳鸯，白医生，要是我们在一起，我弟弟就要到月台衙门得了你的血债名分，断了你的功名前程。什么？我母亲照顾你，是她要你离开我的。白医是为你好，也是为你好。我以为我家生了，你的日子就会好起来的。不，想不到我们两个都过得是凄凉。是，我家哥哥，我怎了？教父回家。你慢些走。教父，教父上路。公子对你不起了。好，我母亲照顾他，我母亲照顾他，怎么会是这样？我想醉，我想醉呀！
钱哭了，算钱哭了。我要问，这世上之事，谁主宰？且须问斩谁奸臣？我的官司谁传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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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77号选手汪周阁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给他亮灯。3、2、1，恭喜汪周阁成功晋级。接下来登场的是78号选手潘婉婉，她来自于温州市越剧演艺中心，龚小生，展示的剧目是《北帝王哭祖庙》。
动用血力阴阳飞争锋。那一旁，张仪马超老王宗啊，一个要比一个勇，眼前才有你先辈才呀。江山啊喂，去此从。78号选手潘婉婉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潘婉婉进入了待定区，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接下来登场的是79号选手谢晓，他来自于绍兴小百花越剧团宫花旦，展示的剧目为双玉蝉、悲蝉。
想不到。
79号选手谢晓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给他亮灯。3、2、1。谢晓进入了待定区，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永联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本场共11位选手参加展示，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每位选手展示完毕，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若2位评委亮灯，该选手进入待定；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欢迎回到粤美中华越秀组首轮汇演第7场的汇演现场。东方大剧院 APP 观众最喜爱的本场选手网上投票通道正在进行中。下面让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选手的票数情况。位列前3甲的是汪周阁、谢晓、王静。本场比赛获得票数最高的选手，如果他被淘汰了，那么他就由淘汰区升入待定区。欢迎您给自己喜爱的选手投票。接下来登场的是80号选手徐小小，他来自于温州市粤剧演艺中心，龚老旦，
展示的剧目是《碧玉簪送凤冠》。才远点，切切切，谢不到娘，婆婆，我个心乖宝贝呀！啊，娘子，母亲话你可要听啊！这么侬自家来说，叫上媳妇我啊给娘，新官娘哎呀宝贝娘，阿玲是我个手心娘，媳妇大娘侬是我个手背娘，手心手背都是娘，老太婆啥不得那两块娘。媳妇啊，侬心宽宽起后哎哦，演得媳妇来听婆婆。阿玲从前陪过侬，难为已今朝，陪菜是来盛车。侬可以回到西，哎呀回到东，谁可头跪的是红眼呼呼。希望侬三番不离，已是长远不总要去后上做，这种去就严丝保啊！侬原谅媳妇去好接那个，听从婆婆接梦官，高明夫人与侬做啊！婆婆啊，你是媳妇长生啊母，婆婆的恩德应呀父，夫妻不是监狱，逼我是不明不怕谁折磨，我不愿与他夫妻我，只好过为你老婆啊婆。媳妇侬是月亮方正的夜拉公，昨夜多来么两夜痛，千错万错是阿玲错，我婆婆对侬总犯错。媳妇啥不肯夫妻哦，我一样什么儿子外做什么婆？媳妇啊，侬马个深情接婆婆，夫妻双怀情谁婆啊？婆婆啊，我不愿与他夫妻夫，我情愿地坐端堂来捧公公。你情愿地坐端堂来奉俺公阿婆，真是我眼为个好媳拉母，所以为奶奶杀我啊！母亲，母亲，阿玲啊，侬要夫妻和睦嘛？除非侬长远归天欺人啊！错！哎呀，母亲，孩儿乃是天子门生，万岁有比亲聘的辛苦长员，我怎能向娘子下跪呀？啥个天子门生辛苦长远，老不都认不啥噻？快去！母亲，去呀！
30号选手徐小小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徐小小进入了淘汰区。接下来登场的是81号选手贺丹丹，她来自于舟山市艺术剧院，供花旦，展示的剧目是《碧玉簪三盖一》。他身上的三朵单蓬，他今年起飞要随人，我啥事叫他去安亲，那冤家是定不见好意，他反见恨。要是他随了叫秀英是
81号选手贺丹丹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恭喜贺丹丹成功晋级。接下来登场的是82号选手王静，她来自于浙江越剧团宫花旦，展示的剧目是《祥林嫂问天》。两代寡妇独
啊！我但知道下些天，也是在山壕里没有东西吃，才回到村子里来。我虽不知道春天也会有狼啊！姥姥，你不要怪我，你不要怪我啊！谁知道啊，上环头去老老的命啊，望遇着无郎也，偏向我无依无靠那大把与手去哦娘亲，没奈何啊，我儿子送他入府京啊，这就得年寿尽，多财命，多生两次寡妇随你从老爷他见我也为了烧菜去家门啊看，花去我贡献12千，真知道天塌的3年都可说啦，巧为何我定我要告诉去，对，我一定要告诉去。我到哪里告诉去？我到哪里告诉去？我到哪里告诉去呀？我只有抬头问苍天。究竟有没有呀？苍天
到底圆没圆？死了的一家人还能再见面吗？告诉我，快告诉我！82号选手王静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恭喜王静成功晋级。永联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本场共11位选手参加展示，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每位选手展示完毕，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若2位评委亮灯，该选手进入待定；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欢迎回到粤美中华越秀组首轮汇演第7场汇演现场。东方大剧院 APP 观众最喜爱的本场选手网上投票通道正在进行中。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票数情况。位列前3甲的是汪周阁、谢晓、王静。本场比赛获得票数最高的选手，如果他被淘汰，那么他将由淘汰区升入待定区。欢迎您给自己喜爱的选手投票。接下来登场的是83号选手邢步青，他来自于宁波市小百花越剧团有限公司，展示的剧目是《李娃传》《泽子》。千万不能说这话。哦，快去去。跪下，跪下。贾爷，大相公回来了。贾爷，大相公回来了啊！哦，中了！你这么讲，我这大相公回来了。哦，我儿回来了，我儿在哪里？我儿在哪里呀？大相公这一帮亏着你。哎，中了！我命你去寻找大相
回来呀？他就是我家大相公啊！他就是你家大相公，你在哪里找到的？东门大街什么所在？最上热闹的所在，最上热闹的所在。下跪何成？我小儿我，你见了为父，以我不抬起头来，孩儿不管得的。你抬起头来，你抬起头来呀你！家里，家里，家里，家里。天元宫，我有臣气团我亲兄弟总去叫。生平政策无功，爱巧为我报应真苦。想当初，父教你藏经书写，青琵琶一清饮酒，莺莺写前。父命啊，小来兮，与你作伴，一灵应是求之父，真有一千。难道是这些年你生辰我言，管家子做姑郎，你颠说祖先，你祖母曾为国做督察员，富伯才言成才常居为官，你的母受高峰，邻里称贤，小奴才呀，你是洪门生杂兰山，你因我死此人下见我，夸得为吾十言。
弟弟，他连个花脸都虚了啊！弟弟，好，你讲，弟弟。不但迷恋烟花女子，今晚想许她为妻。弟弟，你把我城门挖走，至于胡天宇。城门，听我所讲，小子生。向你听得得，我为人一生都端正，事事可以得归臣。倘有素者，立马批。天里。
83号选手邢步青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邢步青进入了待定区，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接下来登场的是84号选手吴琼，他来自于盛州市越剧艺术保护传承中心，供花旦。展示的剧目是《杨乃武与小白菜》4件。本是辛苦举身，品行善良，小白色福高中伤，使他同结黑命。宇航员不辨是非，年龄别公，将他敲打成糟。世百姓纷纷为我弟弟名冤上告，吃不了冤呀府呀亲府衙门都是官官相护，有冤难伸，四次断腕，身心难无快。这清明时节，战战兢天，民妇不息，人间无公理，公堂无民情，当亲无保证，大清妇不起，因此民妇外夜抢夜访，碰夜苦惨，兴奋反面气魄，黄热流泪，千里急急去上告，放今天到了，因为叔叔为我弟弟伸冤伸冤。一阔子要告部长，谢滚地板。民妇知道，你不怕九死一生吗？为举弟弟后去一死。好，地板四嘿。啊！
深深凛凛的白水海好似那产生儿时的雨大，根尖的血气在黄河间，说明沿路才我复阴草。去到成长，遍体上仰天下，申诉去了。可恨那官官相护，草菅人民，乱上旗下引把逃。可怜他几番申诉空徒劳。他因将团头太无上啊，我接团官场戏是叫弟弟呀，我的亲弟弟，你岂不苦难自莫笑？我们岂能够引进带路太独到，为尽我偏向一死把长高，才能早些平原月，为尽我桥路当过，抬着大轿接你弟弟趁他老，只要记得你名一条，我只应走内河桥。怕什么火来，怕什么浪，怕什么乌龟来当逃，怕什么痛来，怕什么伤，怕什么坚定跟鲜血靠，举弟弟何惜命，何惜命，何惜命，杨锁银佩将比血洒。公堂
84号选手吴琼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恭喜吴琼成功晋级。接下来登场的是85号选手陈圆圆，她来自于温州市越剧演艺中心宫花旦，展示的剧目是《昭君出塞》。请娘娘上马。来此已是何法？前面就是边关，过了边关便是匈奴属地。匈奴引亲一仗已在关外等候，请娘娘速速上马。乱马恋故土，故而不走。
曾
万袖成轻款，此情丝丝同心残垣的家乡山水长望公园，桃上下谁不江湾？光顾永续生云绵绵，华夏一统。85号选手陈圆圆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陈圆圆进入了淘汰区。咏莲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本场共11位选手参加展示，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每位选手展示完毕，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
若2位评委亮灯，该选手进入待定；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欢迎回到粤美中华越秀组首轮汇演第7场汇演现场。东方大剧院 APP 观众最喜爱的本场选手网上投票通道正在进行中。我们来看一下目前选手的票数情况。排在前3位的是汪周阁、谢晓、王静。本场比赛获得票数最高的选手，如果他被淘汰了，那么他就可以升入待定区。欢迎您给自己喜爱的选手投票。接下来登场的是86号选手徐婷，她来自于桐庐越剧传习中心宫花旦，展示的剧目是《血手印法场继夫》。琳琅一骑铁人怒满腔。琳琅，呸！你妇女同儿都心脏，分明在万众神前，恐我死。你不问听雨苦，看马，马得我同心齐手，话难讲。放在我路女步步将我打肚中苦涩是汪洋，直到穷子我心才知以为不弃呀了。琳琅说什么妇女同美到心肠，可记得送一送到门墙。
难道我还想做新娘？听罢言，仔细想，小姐却是真心肠。小姐我死而留下白发娘，望你照顾能做样。第三章，我死后你莫再为我抬悲伤，愿你家故事一郎负忠心，对悲情，夜里落悲三句里，琳琅啊，你生儿只是梦但愿白发婆婆，我是夫君在婴儿悲剧，伤心发抖去花里，琳琅啊，你我就像只宝悲剧，难配夫妻到。
女子万一月之祭文尚未到过，休得啰嗦！少不让我到过祭文，我死也不立法场。有你一头。记着未婚佳期，往事千金，生计琳琅早得，哟，两家与你定亲，指望耆老长成。县里们连年罢落，挂王家杀进新生，门无预备，贫富不等。老夫死里里想悔呀退婚，妾身心中长时记住夫君，珍惜天赐良机，花园见面相呀人迹，谁知凭空荒芜，血尘悲伤，谁愿难生？而今夫你抛了清明四季，离了白发娘妻，可怜我未披嫁衣，先转小婿，哪来同往新婚之乐，为法场撕逼自己。无父琳琅，君子愿沙尘大海，永难分离。且憎天长地久，无事苦尽。亏生望天有眼无，苦福有理。叫一声望天有耳无，何报自问？无父官府自长新贵，王法无与分成。经不起连一杯公熬，不知三考落文，却当人造，欲哭难分，法场判斩，塞良民，塞良民。86号选手徐婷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徐婷进入了待定区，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接下来要登场的是本场最后一位选手87号邵晓霞，她来自于诸暨市文化艺术中心，宫花脸，展示的剧目是《赤桑镇包公赔情》。禀大臣，不是夫人来到赤桑镇，上宫策你。好，
满胸膛。
87号选手邵晓霞展示完毕，有请现场评委亮灯。3、2、1。邵晓霞进入了待定区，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本场11位选手已经全部展示完毕，您最喜爱的本场选手投票通道也即将关闭，票数最高的选手将获得淘汰豁免权。现在让我们有请3位评委老师对本场的选手做综合点评。陈俊老师，陈老师，陈老师，先总的这个看了以后，特别今天我对这个男演员，看了还不错，这个苗子很好啊，形象，嗓音条件稍微懵了一点，但是味道还是有的，就是啊，就是表演方面很可喜，就是挺好的，就是因为男女合演的唱腔。特别是男女对唱很重要，我就感到好像总的理想美中不足的地方，那一段对唱，这个大概是用的 C 调吧，好像男演员的嗓子还没低了沉了，就是好像是就感觉低了太低了。他从他的嗓子看起来，他应该低调好唱，好像是唱的是 C 调。那么相反的就是女演员就偏高了，就是在平衡上还不够，这个还可以加强。这个因为这不是演员的问题啊，对吧？但是还是妨碍演员的一些唱的，就是这样。我的感觉没声音发出来的感觉，就是。整个唱将情感方面，就是感到还是不错的。表演什么看得出来，老师对他也下了点功夫的。这个戏是他的原创戏吧？好像是原创戏。另外就是讲，看了几个，就是虽然是好像有些演员唱还不错，但是为什么都感到很平？特别是那个，我是感到那个什么，就是那个悲惨那个一段啊，我就是感觉，因为原来还有一个顾老师啊，顾德昌老师写的一个片，现在他改过，这可以的，这没有问题的啊。问题就是像怎么把它有些爆发力的地方还不够，好像情绪就是我感到改可以的。问题就是不是
比原来的或者是跟他一样就是跟他原来的这个水平一样可以，或者是怎么讲，现在就是好像还没超过原来的戏唱家，这就对演员来讲还是有点妨碍的，现在讲。但是这个我感到就是这些比方讲这个最后还有一个包公，这个包公呢，他看了以后呢，我感到还是不错，还是有进步的。因为这个孩子我知道，他原来是唱的时候，花脸的味道不是很重，但是他很喜欢花脸行当。今天唱了以后呢，有进步，但是还是不够，所以好像我们是待定吧，好像是吧？接着我就希望再努力一下啊，再努力一下会好的。不管怎么，我就看到这个还有个王静这个原派唱腔，唱是一直很好，我就感觉唱的比较好，但是这个表演上这个特别是这个这个规定情景啊，在大雪天，他又是一个就是风中缠住的一个人，这个的感觉还好加强一点，这个方面再好加强或者更好。我总希望，在原来的基础上再提高一步，更好一点这样啊。方面还是今天呢，就有男女合演，行当也比较齐全，还有这个华联有老生啊，那么有些就是讲可能编排的问题，可能也有关系。但是这些老师也是很辛苦的，我也希望这些选手们啊，不管是进阶也好，或者是待定也好，甚至或者是就是讲现在暂时淘汰也好，不要忘记你们的这些老师，还不要忘记这些我讲的那个的，现在叫不忘初心吧，我叫莫忘初恩。对吧？就是这些老师，特别是启蒙老师啊，有的时候我们碰到一些名老师，哎呀，这是我老师，不要忘了那些启蒙老师，没有他们就没有你们今天。所以这些点，我相信你们会做到，就是对老师的付出，不管这个你的成就，假设让我淘汰了，你做也做了，这些事情都是老师们来帮忙的。都是在推你一把的，对吧？当然也不要忘了，就领导对你们的支持，包括一些配角，你看很多配角做配角，所以这就办法。但是有一点很好啊，就是有些就是两个选手，这个戏我来配你，那个戏我来配他，这些都很好，这些都是应该讲是我们戏曲里面的光荣传统。所以我就感觉从总的来讲。我对这次就是比赛啊，我对粤剧的事业我是更有信心了，因为有这么多的这个下一代那个上来，而且确实是你们花的心血，不管你们怎么样，我们就看得出，不管我成绩怎么样，成绩是另外一回事，对吧？再讲一句话，我们评委啊，每个人评委的标准也不一样，对吧？你想是100%的正确很难讲这个事情，但是我希望能够从正面理解，就是自己成绩有了不要骄傲，自己虽然下来了也不要气馁，因为这不过是你这个人生当中一个插曲吧，真正的还是在台上讲。据我晓得，有些很多很好的演员现在。当初在比赛的时候都没出彩，但是他们后来都成了好演员，都不一定就是这个我们院的这个范婷婷吧，不是也大戏的过时了嘛，就淘汰了嘛，就是，但是他也是很努力的嘛，对吧？有些是很多方面的关系，假设你们要是这一次下来了，但是我努力了以后，下一次你就上去了。因为你们年轻，还是有机会。我希望看到你们今后的更好的成绩。我就讲到这里吧。
那我先讲，你先讲，可以。陈老师讲的非常好。我们是自己是演员啊，我都觉得是特别青年演员是一定要多到这样的平台大赛中去锻炼自己，因为到这样的多去比赛参赛，那你才能够认知到自己的不足在哪里，和别人的差距在哪里。还有我建议啊，就是说自己最好就是拿自己的这个录像带啊，就是回放多看看。特别在排练的时候，我原来也是非常抗拒看自己的戏，我不知道为什么一看自己的戏，我就汗毛要竖起来。哎呀，我就这句唱的怎么这么难听？那个表演，哎呀，觉得有问题。但是的确，你看了自己的回放，你才能够认知到自己最懂自己的是自己嘛，对不对？那当然，我们说。更要多去看看我们，多听多看我们老艺术家留下来这么多的财富，留给我们的影像资料啊。那我觉得现在的这个年轻演员啊，很少去听我们老艺术家的这样的一些唱段、一些资料了。很多都会学新的演员，哎呀，这段好像唱得很好听啦，哎呀，我们喜欢唱这段啦。但是我觉得是不行的。因为越剧那么多的观众朋友们喜爱，就是因为它的流派唱腔的特点啊。那我觉得是一定要你要唱吕派，我就觉得就要听我们吕润英老师的唱腔。你如果学京派，就必须要去学金彩凤老师的唱腔，你才能够悟出到真正的那样的一种韵味啊。所以说，我们今天这2场看下来，就总体给人的感觉呢，你说嗓子好吧，有些演员真的嗓子不错的，然后你说各个方面条件都很好，但是就好多次，你看陈俊老师是作曲的，我们都听下来，哎，这个是什么流？听了半天都不知道他在唱什么流派，那说明一个就是说流派的这个味道不浓。就慢慢在减弱。如果说永远都是像这样唱成乐歌一样的，那我们流派的越剧的这个特点就慢慢就会消失了。所以我真的是建议，不管你在哪样的一个年龄段啊，我觉得你真的要想唱好越剧、唱好流派，就必须要听我们老艺术家们留下来的影像资料，一定要多听他们原版的这样的唱腔。我就这些。好的。今天又看了一场，总的感觉呢，第一点是有的演员很重视，有的演员，不太重视，就是不重视自己在公众场合的亮相的机会。其实每一次亮相，哪怕是你平时的那种演出，每一场其实都是第一场。我觉得这种第一场的那样的一种概念要留给自己，因为你面对的是不同的观众。我觉得这个重视要放在你的脑子里。有的演员呢就非常重视啊，老师抠的也很细，但是呢抠的太细了以后，整一个过程给我的感觉都是老师的或者是导演的，他没有画成他自己的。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给我的感觉还是亦步亦趋，这个如何把这个老师或者导演的东西画成你自己的这个过程的融合啊，这个融合的能力，我觉得在你们这个年龄段一定要建立了，一定要建立了。这就是一个塑造人物的这样的一个基础，如何把老师的东西画成你自己的东西，这样的中间的那个融合，就是塑造人物的你的这一个的那个基础。还有一点呢，就是有一些剧目啊，它是不适合放在这么大的一个比赛场中来作为比赛的剧目的，它没有这个从这个表演上，还是它的技巧上，还是演唱上面，就是如果都有一个侧重啊，比如说我的动作，我今天是做工戏啊，我的这个技巧戏，或者说是我的这个唱功戏，侧重哪一面，我都觉得是可以，但是不能太散。它这个几分钟给你，你就必须要在这个过程当中起承转合，达到高潮。所以这个还是要在接下来，如果说你要参加复赛，
必须要考虑到，这是一点。还有就是，如果说是我们学的是那种架子的戏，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哭祖庙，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包公戏这个其他的包括这个出塞，像这种剧目，我觉得我们最好的办法，我们最这个捷径，我们最近的那个捷径就是向金昆学习，因为本身我们就是从那边过来的，我们老前辈们就是向他们学习的，而现在我们演了这样的戏，尤其是这种包公戏如果说是没有他们的营养，我觉得我们是特别特别的弱，就是我们扛不起。我们这个剧种的声腔，我们的这个架子，我们的脚我们的这个表演的那个内心里面的那个张力，我们好像还有一定的距离。我们必须要向这个老剧种我们的这个祖师爷们学习。还有一点呢，就是在这么大的一个比赛过程当中，各个剧团各个演员所展示的都是每一个剧团的整体审美。我刚才我们在私聊的时候，就在私下就说的时候，就是说那些剧团，不管是你是省里的剧团，还是这个市里的剧团，以及县级剧团，都要到大都市。我觉得今天这个场合就非常好，就是在这样大的一个集体亮相的这样的一个场合当中，来检验一下你这个剧团的整体审美。审美包括很多很多，一个是剧目的这个编排对编排还有就是表演表演对造型，尤其是化妆造型。我觉得有一些剧团，我觉得在接下去的比赛过程当中，一定要重视，尤其是三白，我们说的，就是我们老祖宗一直在那里跟我们强调的那些三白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尤其是在电视上面那么样的清晰度，现在都是高清你一个小小的一个这个一丝一丝的那个眼神的变化，和你手指的这个不同的一个小颤动，包括你脚底下的一个什么小移步包括你的水袖的那个小口红那个没洗掉的，一目了然，真的非常清楚。所以我觉得接下去我觉得这个可能要跟整一个的所有参赛剧团这方面舞美的工作人员，我觉得还是要回去稍微检查一下自己参赛的这个剧目，参赛的演员的这个着装上面，以及他的头饰，以及他的化妆上面进行一些这个处理吧这个进行对自我的一个检查，看看自己有没有做到，或者说是有没有向更好的剧团学习。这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学习过程。我也今天学习到了很多，非常感谢。我今天就说这些，谢谢。感谢3位评委的精彩点评。观众最喜爱的本场选手投票通道也已经关闭，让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获得观众最喜爱的选手是哪位。他就是来自浙江粤剧团的汪周阁，恭喜他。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粤秀组首轮汇演第7场的展示已经全部结束了。进入晋级竞演的选手是来自于浙江粤剧团的汪周阁，来自于舟山市艺术剧院的贺丹丹，来自于浙江粤剧团的王静，来自于嵊州市粤剧艺术保护传承中心的吴琼。进入待定区的选手是来自于温州市粤剧演艺中心的潘婉婉，来自于绍兴小百花粤剧团的谢晓，来自于宁波市小百花粤剧团有限公司的邢步清，来自于桐庐粤剧传习中心的徐婷和诸暨市文化艺术中心的邵晓霞。恭喜以上9位选手。好，我们的新蕾组首轮汇演将于下周五7月12号晚上18点30分开始，东方大剧院 APP 也将同步网络直播，欢迎您的收看。